金巨猫电影《霸王者》时隔7年发布第2支预告，白檀居然找到自己的妈妈了。预告中惊现各种现代化军事武器，难道金巨猫也玩平行时空？金巨猫的现状想必大家都清楚，已经断更5年了。第4部下和电影《霸王者》时不时就传出要上映的消息，但总是因为各种原因一推再推，一来二去就过去5年了。不过很多猫民始终在等待，只要有一丁点消息都会非常高兴。而电影《霸王者》第2支预告发布也很快便冲上热搜，由此可见金巨猫能打活复活赛是万众期待的事情。真的很希望这次金巨猫能如约和大家见面。回到电影预告，不难发现画质有所修复，很明显比之前的更鲜艳高清了。先来回顾2018年的首支预告的信息量。电影的时间线是星罗邦离开深宗前往部宗，途经霸王镇所发生的故事。这里是2宗交界处，他们被导游带去洪门大戏院，然后被一股黑暗势力引导，穿越时空光洞，来到一个截然不同的世界。这个世界里的主角是向大风、虞姬和牛斑斑。预告里这只长得像西蒙的魔化猫是远古一族，叫九命灵猫。幻夜曾经多次伏击他，但每次他都死而复生。他在部宗附近四处打听，敲响原出笼的猫。星罗邦和他有一场激烈的对战。结合2支预告来看，星罗邦应该真的穿越时空去到另外一个平行宇宙。白檀有句台词是你杀死了白檀，那么肯定是有2个白檀的。这个被抓起来的白檀说是从天上掉下来的，是元宇宙的白檀，而这个找到妈妈的白檀应该是新宇宙的。他穿的衣服都是不一样的，很期待这个白檀的故事。他妈妈还挺漂亮的。预告中有个白色头发全身闪着金光的角色，他应该是和牛斑斑同一个阵营的，手上有机械臂，很可能是手宗的。这些同样闪着金光的魔物估计跟他有很大的关系，并且魔物奔向的远方有一座悬浮的城镇，手中的宗弓就是悬浮在空中的。那么交战的2军中，蓝色方应该是牛斑斑，红色方是向大风。双方都使用各种现代化军事武器，并且还有各自的魔物。不过蓝色方似乎更强一点，还有很多战舰飞来支援。这次预告跟之前的相差很大，最明显的就是场景的差别，不知道是不是剧情有所改动的原因。另外虞姬似乎会使用瞳术，看起来还挺厉害的样子。一起期待电影上映吧。